在上海动物园的鸟区，生活着180多种、2000多只大大小小、千姿百态的鸟儿。而这喧嚣的一角，就是这里的明星——金刚鹦鹉。许明磊，80后，大学一毕业就进入上海动物园当了一名饲养员。早上8点，他就开始了一天的工作，有一屋子的金刚鹦鹉正等着他照料。和他朝夕相处的是30只金刚鹦鹉。和动物打交道，在他看来是一个非常适合他的工作。其实我的性格呢还是比较内向的，和人交流感觉很紧张、有压力、有障碍嘛，所以说我选择动物园这份工作，因为我觉得和动物在一起非常的轻松，就是没有压力，可以和动物在一起，每天喂它们，然后为它们打扫，我就觉得很开心啊，那就够了。还好，对。每天，许明磊都会花很多时间和鹦鹉在一起。时间久了，他熟知每一只鹦鹉的脾气、个性。站在最旁边的这个叫做小红，因为小红呢，它是我们整个鹦鹉园长得最好看的一只鸟，而且它也比较听话。因为它从2个月大的时候啊，就和我们人类在一起了，那是我们人工喂养长大的。这一只就是捣蛋鬼了，它叫做嘟嘟。为什么叫它嘟嘟呢？因为它的脸啊，这边这2块是嘟起来的。嘟嘟，是吧？它很调皮，很调皮的，就是有的时候在打扫的时候啊，它就会拖着，就解开你的鞋带，肯定就是它。还有啊，这只也非常的可爱，它叫圆圆，它的眼睛和其他的蓝黄金刚鹦鹉不一样，特别的圆，然后我就想叫它圆圆。羞羞那只，其实那只羞羞是非常可爱的一只鸟，因为它非常害羞，所以我们就给它起了个名字叫做羞羞。许明磊还经常和鹦鹉玩耍，这是鹦鹉们最开心的时刻。这只飞奔而来的就是小红，它急于捍卫自己在许明磊心目中的地位。但是嘟嘟也想证明，他和许明磊的关系才是最好的。不要急啊，你不急，你老这么急。乖巧的小红和调皮的嘟嘟，仿佛天生就是一对冤家。你还去保护人家啊，小红，你啊，当是见义勇为的嘛。这些鹦鹉从小就跟随许明磊长大，人和鹦鹉之间感情很深。有时许明磊就像这样和他们聊天儿，这些鹦鹉就像是他的孩子，又像是他的朋友。为了均衡营养，动物园里的食谱非常丰富。而在把饲料喂给鹦鹉之前，细心的许明磊还要做一些精心的加工。就我们鹦鹉它的爪子呢是对指形组的，就是2个向前2个向后的。那所以说它在抓这个食物的时候啊，它还是比较喜欢长条形的那种。那如果说你把苹果切成块的话，那可能对于它来说就抓起来非常的不方便。那如果我们把苹果切成长条形的话，那么对它来说就很好抓。这样子的一条，那么它们的爪子就比较好抓一点。看似简单的工作，只要用心，总会发现其中有不少学问。而且，
随着动物园的发展，饲养员的工作其实一直在发生变化。我们刚来的时候工作是很简单的，它只是就是打扫，就是像人们传统意义上说的铲屎官，就是饲料往地上一撒，你就可以了。或者你一冲，就笼子里面光秃秃的，什么都没有。对于饲养员来说是很容易的一件事情，很轻松。但是对于动物，我们换一个角度来说的话，对于动物的话，其实它们是很可怜的。你想，它们就一辈子就关在那么一个小小的狭隘的笼子里面，其实它们是很不舒服的。所以我们现在就引进了一个理念嘛，就是要丰农嘛，就是要提高它们的动物的福利。那我们现在就要科学的饲养动物，所以需要学习的地方也就越来越多了。看来，饲养员的工作不仅仅是照顾动物们的吃喝那么简单。怎么样才能让动物园里的动物展现它们在野外的风采，健康自然的生活呢？这就需要丰容措施。如今，动物园的展区不再是铁笼和水泥地，而是模拟浓缩了野外栖息地的自然景观，扩大动物活动的空间，让它们可以戏水、攀爬、游戏，让动物们生活在与自己栖息地相仿的环境中，或者和自己的群体生活在一起。这些都是为了使它们拥有健康心理，缓解压力，避免刻板行为。同样，鹦鹉园里的铁架和绳索也是根据鹦鹉喜爱攀爬的习性量身定制，供它们玩耍活动的。傍晚，鸟儿们要回到室内过夜。早已掌握作息规律的鹦鹉从室外活动区纷纷往回走。但是，总有那么几只贪玩的家伙需要许明磊护送回家。又是平静的一天过去了，但是许明磊没有想到，动物园的工作会给他带来更多的挑战。